Hi, my name is Kai Yuan. 今天我们就来快速开箱我们的 NVIDIA 显卡啦，这是 MSI 的 Venus 3X， 就是有三个风扇的版本，这个是4070 Ti。 那我有在看4070跟4070 Ti 这两个选一个，但是我主要都是在剪辑跟编辑输出影片，就是影片剪辑的部分，还有影像编辑什么 Lightroom 啊 Photoshop 之类的，但是那个其实对于 GPU 其实没有什么吃，那主要吃的是像是 Premiere Pro 跟 DaVinci Resolve这种剪辑软体，它吃的比较多。那为什么我会选4070 Ti， 然后不会选4070呢？因为4070 Ti 呢，它有两个解码晶片，不是编码晶片，反正就是看起来规格差不多，但是其实它的晶片多了一个啦，就是双倍的效能吧，应该是这样，可以这么说。反正我们今天就赶快开箱，然后来比较跟我旧的显卡。我旧的显卡是2070，不是 Ti 版本，所以2070 vs 4070 Ti， 看看我们效能变快多少，然后我们剪辑的流畅度多了多少。还有一个重点就是40系列多了一个编码格式，叫做 AV1， 那它的压缩的方式啊跟效率好很多，就是比起 H264 跟 H265， 就是你可以用一样的大小、一样的容量、一样的速度，结果做出更好的影像。反正我们也会来看一下这个 AV1 的部分。4070 Ti 就是这个样啦，哇塞，它的晶片呢直接外露耶，看起来还蛮酷炫的。 OK， 所以这一张卡上面有三个 DisplayPort， 一个 HDMI， 那我旧的2070其实有多一个 Type-C 的输出，但是其实根本没屁用，就是我从来没有用过。但很棒的是这一张卡上完全没有 RGB， 所以就是我平常如果有 RGB 我也其实全部把它关掉，关不掉我就用贴纸把它贴住，所以这个完全没有 RGB 的版本真是200分。那盒子里面还有一条8 pin 转16 pin 的转接线，就是电源供应线啦，就是它的16 pin 看起来还蛮神奇，就是上面有12 pin， 然后下面还有多4个小的 pin 啊，就还蛮神奇的。反正就转接线，盒子里面还有一本说明书，还有一根不知道是这个是支架吧，就是怕你显卡太重啊，就是那个 PCIe 支撑不了的一个辅助支架，就这样。好啦，那我们就直接把显卡插到电脑里看看效能如何咯。那我们就直接给大家看表格，这样比较清楚。那有的快有的慢，就不同的功能有不同的处理方式，那有的可以快到两倍多，那有的可能只有快到一半，甚至根本没有变。那这个 DaVinci Resolve 的时间轴是 4K 的时间轴，那我完全是画质全开，就没有用那个一半的画质啊，还是四分之一画质之类的。这两张卡差别最大的功能就是那个 Super 2X， 就是提升画质的那一个，就是假设你拍1080，你要升到 4K 的那一个功能，那它处理效率其实还蛮高的，整整快了一倍多，就是两倍啦，两倍的速度。那还有另外一个差别还蛮大的功能，就是那个 temporal 跟 spatial noise reduction 两个一起开的时候，单独开没有提升太多，但是两个一起开的时候加在一起，那个速度就快了还蛮多，直接 160% 的速度，就两倍多啊，2.6倍的速度，真的是还蛮多的。那输出 4K 跟 8K 的时间轴，那其实速度没有差太多，就是那个 25% 的速度，那其实我根本觉得没有什么差。然后我有另外去下载那个 Puget Bench， 就是它有一个 DaVinci Resolve 专用的跑分的软体啦，那整体是没有快太多， 4K 的 MIDI 啊只有快 33%， 那 GPU 跑的特效的话有快到 63%， 但这只是个数字，那我也不知道它到底跑了什么东西，反正就跑分也给大家看一下。40系列的显卡还有另外一个特色，就是它可以有硬体的解码跟编码 AV1 的这个格式，那我以为好像很厉害，好像一个什么未来趋势还是干嘛的，的确是未来趋势，因为 H265 要什么授权啊的费用，所以不是大家都可以付得起，或者是太多装置他们就要花很多很多钱，所以 AV1 是一个未来趋势。但是两个 AV1 跟 H265 其实我觉得差别没有太大， AV1 跟 H265 的话其实真的没有差太多，就没有这么夸张啊，是 AV1 跟 H264差别会比较大，主要是在这里直播的时候可能才会有优势，就是你在即时录影啊，或者是你在即时直播的时候，那个流量可能不要太多，可能5 meg 3 meg 限制，然后你可能就要录一个 4K 的影像之类的，或者是一个高格率的影像，那这个 AV1 才会比较大的优势，就是在那个低的流量
OK， 那显卡影片就差不多这样子了，反正我们就要继续剪影片喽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4070Ti 的分享开箱影片。那当然喜欢这影片，按赞订阅频道，可以看更多的相关影片。这里有一个全部都是开箱影片 playlist，make sure you check it out。My name is Kai Won, and I wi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. Bye bye.